现在给您用洁面慕斯清洗一下面部，有点凉。现在给您做一下热敷，有点热。现在给您涂一下磨砂膏，并进行一下热喷。现在给您导入一下龙舌兰姜母平衡霜，有点凉。
现在给您照的是蓝灯，它可以有效的抑制油脂分泌。现在给您接一下眼罩，会有一点刺眼。现在给您涂一下紧致提升面膜，有点凉。现在给您进行一下头部放松。